么画了哈？如果我是先从左边画，因为45度，那个角度应该就很清楚，也是45度。从左边，所以我这里其实可以画一个45度的东西上去，用建构线或者什么都可以，哦，都可以。那我就拉一个，哦，第一点没有，第一点随便点一下，小老鼠100，45。先大概知道这个情况在哪里。好，大概是这样的，然后你把它偏移复制10的，然后20的，然后25的，所以10的一个。好，再来一次，然后这是20的。然后再来一次是25的，到这边有没有问题？啊，这边应该没问题吧？这应该没有问题吧？哈 ，OK， 好，然后这边有一个35的一个情况在那边尺寸，我从左边画嘛，所以有一个35的情况，那35事实上从底部嘛，从底部这里。偏移复制35上去，偏移复制35，那就把它偏移复制35上去。好，到这里以后，其实你已经找到那个斜线，斜线不是这样斜，我这里画的可能不准哈，但是我先画一下，斜线这样斜，因为这个点已经找到了35啊，这一段距离35。这段距离35没有问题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子？没问题吧？哦，如果你用侧点，其实直接转会很快，但没有侧点也没关系哈，没有侧点也没关系，你一样旋转，选这个。好，你现在了解那个是几度哈？现在了解那个是几度？那基本上就是要转成30度，从45、30。有没有看到45、30？所以75度，所以你转下来是90加75，懂不懂我在讲什么？这里45啊，他讲的、啊。然后这是平行，你不用管它嘛，平行不用管它，这边不是30度。这条线，我现在要找这条斜线，这里不是30度，题目写的，看题目，他会写一个30度，他写的45也是题目写的、啊，所以。从水平线起算，这边90嘛，那整个绕过来不就165？就90加70啊，加70不，加75，对不起，加75，所以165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所以旋转嘛，哈，你选这个确认，然后基准点选这里，哦，然后呢？记得打一个 C 哦，原来的线还要，哦，然后165，哎，等一下，因为你基准点如果放这边的话，等一下，你基准点如果放这边的话，它是从这边开始起算，如果从这边开始起算，只要输入30度就好，如果你的线是水平线起算，我现在基准点放这里哦，线长这样子，所以只要这边30度就好，所以旋转一样哈，这边基准点在这里，然后直接转啊，你要复制按一个 C， 那直接打30度，因为逆时针，这样就好，然后你修剪，我现在有把边缘打开了，所以这里是延伸的，我就选这个。那按住 Shift， 等一下，哦，选完了 Enter， 按住 Shift， 那这样就过去了，那过去的情况是因为看一下35右边那个尺寸，到这边不是最外围尺寸我就抓到了，我就可以从这里拉垂直线到这边，然后偏移复制8，
Office 8，好，然后这边过来。那接下来就是那个22的地方找到那个点，22的地方找到那个点，那一样偏移复制22。哎，没有，再一次哈，22嘛哈，22，然后偏移复制过来，点一下，那你不就找到这个点了吗？那接下来又偏移复制22。但是是这边走过来22哈，这边走过来22，这里走过来22，你先拉过去哈，打22，那这个就是你的位置，垂直的地方的位置，那大概就差不多了，因为你现在都差不多已经做完了，所以你只要做圆角的动作去做偏移，就是外面这里一个圆角，那现在没有半径，我看有没有半径，有吗？有半径吗？没有，那只有45度，那也没关系啊，反正那个东西有起点，有终点，然后有角度，有起点，有终点，有角度，所以基本上应该都逛得到。到这里就差不多了，已经都差不多了。你其他右半边就近色，要做完也可以啊。你要不要把它做完是吧？好，那我就把它做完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先把这边修剪掉，让形状先出来，然后再慢慢做上去。再把它慢慢做上去。所以这里修剪，这边确认，所以这些都不要。对 ，OK， 这些都不要。好，再来一段8的这边，一样这边当边界，确认，然后这个不要，这个不要，然后这个应该还好这个留着，这些不要。没有，这个不要。好，那这边的话是里面不要，这边边界要选，不然我这样一下就不见了，所以这两个边界要选，那就再一次修剪，选这两个边界，中间的这个不要，中间的东西不要，那这里也可以做修剪我这个就删掉，自己再做一下修剪。那这里应该是他画应该是淡线，这里这一个东西。这一个，他画的比较单线，所以我就没修剪掉，好，到这里以后，来这边，所以，好，大概就这样子。好，那现在把这个做偏移，然后通过点。这里的直径是多少？大圆的直径是应该多少？20，应该是20，就偏移20，好，偏移20，那这偏移20上去，这偏移20，这个情况，然后我先把这个线直接就拉出来把它拉长一点。那用侧点拉是比较快，调整长度比较快。这个我们后面会讲。我就先把它拉出来。其实你这里你可以沿着这个线再画。例如说把这个线从这边接了，然后往上。那这边也是一样，把它往下。然后我修一下把它修一下。这里是8的情况22，然后 Office 8。好，那我们把它修剪一下，
所以这边这里其实可以都不要，这里其实可以都不要，这边可以都不要。我先把它删掉，先把它删掉。不行，这删掉又可以，我先删这里面的哈。好，那从这边起点、终点角度，起点、终点角度，起点、终点角度45度。那一样，这边一样，这边一样，起点、终点。哦，这里的角度不在这边，对不起，这角度不在这边。我那个线应该要跑了。好，那这样就可以。起点、终点角度45度，然后再来起点、终点角度45度。那其他的就把它做删除了，因为点的位置都出来的话，这个先不要删，点的位置都出来的话就 OK 了。没点到。然后这个应该不要了，这个应该不要，但是不要用修剪，不然等一下又全部都不见。好，就这样。那另外就是近射过去，另外就近射过去就做出来。好，近射过去就做出来。那现在你可以去把它连起来哈，把这里连到这里终点，去确认一下你相关的尺寸。从一开始的这里开始量35，不是用线性，要对齐。这里35，35是哪里？哦，不对，是量到这边。那这边35，没有问题嘛，哈。然后这边是8，这也没问题嘛。然后45度，45度，从这条线到这条线，45度也没问题。还有22量一下，22是从这边到这边22。我拉到这里就好，然后这边也22，要用对齐，因为它斜的，这边也22，那也没问题。那现在看这边，这个是，这个应该是20的哈，看右边有写，然后再来这边，不是这样子。这边是40，再量一个最外围的，这边是50，还有哪一个没量到？哦，30度，还有一个30度，30度没量到，30度从这边到这边30度，好，那就完成了，就可以完成了。好，所以没有什么大的困难，我可能没有想最快的方法，我只是看到这样解过去，应该有比较快的方式，也有可能同学想出来。那你操作看看，好不好？你操作看看，来。